涉世未深的小启莫名其妙地遇到了一场考验。就在几天之前，他还在家里愉快地玩耍着。なんやはいふひひひひプーテイタおもちゃい。之后，杨平发现一包种子，家人们开始装点起后院。无聊的小启又跑来捣乱，刚翻新的泥土松松软软，让奶猫倍感舒适。ここいいね。妈妈让小启在外面等，不然弄脏了就必须洗澡才行。小花园已大致完工，最后只剩下了播种洒水。老父亲赶紧抓起捣乱的奶猫，可没想到小启的脚印刚好合适，无论深度和大小都正好，全家就这样一起种下了鲜花。小启吃完饭出门散步，意外抓到了一只蜥蜴，看着摇晃的尾巴，健忘的奶猫想起了黑猫的模样，它总是隔空思念，想象着两人一起玩耍的情景。小玉告诉奶猫，只要你们还心系着对方，就一定会再见面的。傍晚和小玉阿姨告别之后，奶猫竟然真的见到了黑猫的身影。可结果却是只黑色的垃圾袋。这时汽车发动了引擎，快速地疾驰而去。小启根本没有反应的时间，汽车越开越快，熟悉的道路事物在眼前渐渐地消失，太阳已然缓缓落下。杨平在后院静静地等着小启，而这时的奶猫已经来到了另一座城市。没有任何熟悉的地标街道，小启只能无助地到处寻找，一直跑到精疲力竭。饥寒交迫的奶猫遇到了本地的猛虎3人组。すごい目だ。実は落ち人見せかけて強いのか。3人组本想驱赶入侵地盘的外来者，没想到是只不起眼的奶猫，嘲笑完他弱小又无助之后，就要回家去吃饭。こんなやつほっといて飯食いに行こうぜ。そうっすね。飯ってなんだ。ご飯のことに決まってんだろ。一提起吃饭，奶猫瞬間有了精神，自来熟的黏着3人组，一人把猛虎们的晚餐吃了个干净。ありがとう。じゃあね。どこ行くんだ？おうち。帰るなよ。けどうちわかんねんだろ。话还没说完，疲倦的小启便睡了过去。杨平还在后院等着，爸爸只好先哄他睡觉，独自出门寻找小启。奶猫从睡梦中醒来的时候，已被3人组带到一处小巷。他们都是被抛弃的家猫，如今彼此扶持，相依為命。虽然条件差点，但也自由。领头猫向小启发出了邀请，希望他也能够留下来。ちのうち、陽平、お父さん、お母さん言うんだよ。言うんだよ。见小启拒绝得如此干脆，领头猫没有任何勉强，只是浅浅的微笑。在收留了小启一夜之后，守护着他继续上路。临走的时候不舍得补充道，如果找不到家的话，就再回来吧。絶対お家帰る。粗心的小启险些被车撞到，幸好一道熟悉的魅影将他救下。タマ？あたいは花だよ。小启竟然意外遇到了小玉的孪生妹妹小花，除了斑纹不同之外，两人的长相简直一模一样。小玉已经成为了猫妈妈，她给小启指明了回家的方向。花さん行かないの？タマさん会いたがってるよ。あたいは行けないよ。会いたくないの？そりゃ会いたいさ。でもね。小玉有了孩子，还有养育她的家人，虽然现在见不到，但思念会让姐妹像之前那般亲密。临走的时候，她让奶猫带去口信，告诉小玉姐姐我一切安好。回家的路上危险重重，先是一只恶犬阻挡了奶猫的去路，又是马路上川流不息的汽车，而且乌云遮蔽了太阳，小启又分辨不清方向。另一边，家人们全体动员。爱丽丝听到消息之后，
去向猫咪集会求助。富士先生立刻召集手下们开始寻找。鸡鸡，鸡